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树哥。架龙真太郎这个作者的名字，相信喜欢猎奇区漫画的观众们都有所了解。他的作品常以重口和血腥为卖点，甚至有时候在画面的展现上会让你吃不下去饭。不过本期我要讲的这部漫画，相较于其他作品，尺度收敛了许多，可以作为架龙真太郎的入门作品来观看一下。试想一下，当一个手无寸铁的人类误闯入了科技水平极强的小人国度，会是一种什么下场呢？架龙健太郎在此题材上发挥了超高的想象力，构建出了一个危险又充满遐想的猎奇世界。我们可以在这部漫画里看到了人性的善恶以及美好和无情啊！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准备好您的零食和正餐，咱们一起来观看这部超传脑。在这个小人国度中啊，这个博士是一家工厂的作业组长，他的日常工作就是带领组员在不伤及人类性命的情况下切断神经，取出大脑。取出来的大脑会被吊车扔进一个压缩机里面统一销毁。他们每天要取出10个大脑才能结束一天的工作。就在他们将要取出一个人类女性大脑的时候，博士提议休息一下。组员不理解呀，怎么平时最热衷于工作的组长今天想要偷懒了呢？而且这麻醉作业刚刚进行到一半啊！就在他们争论之时，仪器显示人类的脑电波突然恢复到了正常频率。那个大脑半裸露在外的人类也睁开了眼睛，随后他不断的挣扎，企图挣脱身上的支架和电线。惊恐中的组员打算给他再次注射大量麻醉药。就在他打算把电源线进行连接的时候，突然感到背后传来剧烈的疼痛，回头看到竟是组长用刀子插进了自己的身体。这个倒霉蛋还没闹明白是怎么回事，就一命呜呼了。随后组长引领着人类赶紧逃出工厂，可就在这时，一个由2个人类的身体拼接成的保安改造体却一把拉住了即将逃走的人类。驾驶位的保安说，这么多年了就从来没见过生化体会逃跑的，今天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女生化体看着改造体的样子，看得有些出奇。博士大喊让他快点跑，这里充满了危险。随后整个工厂启动1级戒备模式，全力捕捉这个大脑还未经过改造的生化体。瞬时间，刺耳的警报声四处响起。在这混乱中呢，接到了博士委托的走私客叶达迪卡和苏亚正在赶往目的地。他们的座驾是由一辆人类手指改造而成的生化车。在他们行驶过的路途上，还可以看到各种由人类的身体改造成的各类工程机器。2个人来到了一个废弃建筑的地下室，找到了正在给生化体窃取食物的博士。生化体走私这件事情，他们本已经轻车熟路了，可当他们看到本次的任务的目标的时候，也是被震惊的瞪大了双眼。叶达迪卡表示，以前接的活都是已经切割好了的生化体，可这个生化体看上去还没有被摘除大脑呢，这该怎么运呢？博士表示，他想带着这个生化体逃出保安区，去远方的一处森林。叶达迪卡让他，你别再说了啊，按照他们的本事，把生化体运到多远的地方都不成问题，但之前的委托都是切割好了的，一块一块的运输的。这个原始生化体这么大个，哪儿找那么大的运输车去？博士解释道，他可不是什么生化体，他可是货真价实的生命啊！没有摘出大脑的他，可以做到自我思考，甚至做一些简单的肢体动作。叶达迪卡指着旁边的改造体说道，也许他的脸蛋和外形和所谓的人类相似，但本质上和旁边的这台建筑机器没什么区别。他也知道生化体曾经是自然界生态中的一环，但那已经是好几百万年前的事情了。原来啊，在这个世界里面的人类早已经灭绝，地球经历几场浩劫以后，又演化出了缩小版的人类。他们挖掘出了人类的化石，提取 DNA， 并成功的复制出了人类生化体，然后再对生化体进行大脑摘除、肢解和机械拼接，用于农业、生产以及战争的用途。可以说，生化体就是小人类的主要生产力来源。所以呢，这个生化体虽然看上去是个成年女性，但思想和刚出生的婴儿差不多。这时候，生化体对着博士喊了一句：“爸爸，我冷。”呵，这下子可给博士给高兴坏了。他还给生化体取了名字叫玛利亚，表示玛利亚之所以能够开口说话，是因为自己经常教他，而且进步的飞快。
还说这些生化体的智力也许和我们差不多，不，有可能还超越了我们。我们怎么能以神的姿态肆意的杀害改造他们呢？叶达迪卡表示，这又如何呢？他们诞生的意义就是被改造成机器。博士反对，他想说，任何生命都是平等的，生化体也有活下去的权利。就在他们争论不休的时候，几台警用改造体已经朝着他们所在的方向赶来。许多保安驾驶着手指改造成的摩托车在外面维护秩序。搜索他们呢，是一台嗅觉增强改造体，闻到了玛利亚裸露的大脑产生的浓液的味道。其中最强的是一台8手军用改造体。玛利亚这边也察觉出了危险的到来，迅速的坐起了身。就在这时，警方也赶到了此地，举着枪让博士他们通通不许动。玛利亚也被一台小型的军用改造体从背后给抱住了，但此时的他并不懂得反抗，另一只手也被刚刚赶来的改造体所控制。博士焦急地让玛利亚进行战斗，因为他知道玛利亚被抓的话是一种什么下场。你不是生化体，你是人类，快站起来维护你的人权呐！叶达迪卡一看形势不对，偷偷地朝着玛利亚射了一枪，子弹打在他的胸口上，让他产生了痛的感觉，疼的他当时就跪在了地上。博士说，对了，这个就叫做痛，了解了吗？痛，对，就是痛啊！你不喜欢痛吧？这里可是有很多的痛啊！玛利亚不喜欢痛，但是这里只有痛，所以快跑，我们逃出这里吧！快跑！玛利亚突然的挣扎起来，挣脱了2台军用改造体的束缚，却被这个8手改造体呢挡住了去路。驾驶员利用手多体型大的优势，很快就将玛利亚控制，并将她摔到了地上。随后驾驶员向博士展示着自己的战利品，还威胁着现在就要宰了他。说罢便攥住了连接玛利亚大脑的电线，想要一把连同大脑全部都扯下来。这时候一台建筑改造体冲了过来，撅断了8手改造体的胳膊。原来是叶达迪卡偷了一架建筑改造体过来解围，又一架军用体抱住了叶达迪卡。下一秒叶达迪卡就抠出了军用体的眼球，又来一架军用体想冲过来帮忙，被苏亚驾驶着吊装体摁在了地上。随后8手军用体和叶达迪卡扭打在一起，最终叶达迪卡不敌，建筑体的上半身被强行的和机械拆开，肠子和内脏喷溅出来。另一边的玛利亚还在叫喊着疼痛，博士让他振作起来，并让他看向正在战斗的生化改造体，说这些怪物打得满地是血，骨头碎裂，甚至内脏都流落一地，但是他们却完全感觉不到疼痛啊，因为他们和还未摘除大脑的玛利亚不同。玛利亚有痛觉，出于本能就应该去逃避痛觉。博士苦口婆心地劝玛利亚赶紧离开这里，但玛利亚却一直停留在原地，叫喊着疼痛。无奈之下，博士只好爬上他的身体，拔掉了神经系统的插线。玛利亚感觉痛觉瞬间就消失不见了。博士琢磨着，既然痛觉不见了，就跟我走吧。可是玛利亚却没有要跟他走的意思。他问博士要去哪里呢？博士说，当然是森林了，刚刚说过的。玛利亚又问，为什么要去森林呢？这里不是很好吗？面对玛利亚的这个问题博士一想，倒也是，毕竟这个人类从来没有见过外面。这时他想到了一个办法，又爬上了玛利亚的脖子，把痛觉神经又接上了，瞬间痛觉就又传进了玛利亚的脑子里。博士说，森林那边会有人帮他治疗的，只要去那里就不会痛了。另一边的几个改造体之间已经战得鲜血淋漓，叶达迪卡和苏亚合力撅断了8手军用体的所有胳膊。叶达迪卡让博士趁现在赶紧逃跑等什么呢？博士却说，这玛利亚好像不听自己的话了。苏亚索性拽起玛利亚就想离开这里，玛利亚却因为手部传来疼痛甩开了吊车体的手，然后他捂着自己的伤口一直喊疼，甚至撕开伤口，说想把这疼弄没。博士对着他指着大脑解释道，疼的其实不是身体，而是大脑玛利亚听完博士的话以后，注意到了自己裸露在外的大脑，然后把手伸进脑壳，想把这大脑给摘下来。他觉得这样的话痛就会消失不见了。博士急忙阻止
说失去大脑的话，消失的可不仅仅只是痛觉呀，就连人格、思想和记忆都会消失不见。那样的话，可就不算是一个人了呀。玛利亚思考了片刻，然后说：“做人会痛，不做人就不会痛。”然后将自己的大脑彻底的摘了下来，倒在了地上，失去了意识和本我的生命。在场的所有人都懵了，难道为了不会痛就要选择去死，失去本我吗？几年以后，伊达蒂卡和苏亚继续着进行着他们的走私客的工作，驾驶着手指改造车穿梭于城市之中。此时的博士呢，因为自己的行为锒铛入狱。在一处角落里，一个垃圾车改造体因为体力不支倒在了地上，被驾驶员痛骂是个没用的垃圾。叶达蒂卡驾车路过的时候，看到了那个改造体的胸前有子弹造成的伤疤。这个改造体曾经就是玛利亚，他曾经试图觉醒，周围的人也都在帮他，但刚接触到疼痛以后，便开始退缩逃避，甚至不惜摘除大脑，最后变成了毫无本我的牛马工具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还请各位彦祖赏个一键3连，下一集的超传导的脑洞将会更大。